好，抬点下巴。啊，对，你肩膀转回来点。好好好。忽然就流出泪来，忽然想要听到他的声音，而我却什么话都说不出。这样靠到上面。啊，对，好，这样靠上去。还是这样靠吧，下巴靠这样。啊，对。就会跟着他去远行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啊。这头正靠到上面了。啊，对。可是你在哪里？可是明天醒来。然后转过来，背对着他，背靠着墙。啊，对，好点，转过来一点点，肩膀靠这样。啊，对，幻想着你被害怕定格的脚步。看前面。最后，我一个人越走越孤单，幻想潮汐的生活，幻想着你被灯光伤感。这样，眼神看上面。也转过来一点点。啊，对，害怕潮汐的生活，你走，害怕着你被灯光伤感了寂寞。最后啊，就这样，稍微抬一点下巴。啊，对，抬了以后头往这边倒点。啊，对，看前面就好了，甚至往前倾一点。好，就这样啊，看到下面。啊，对。你手还是抱着你的脚那边，抱着脚那边。啊，对，就这样。好好好，可以。把脚再往收一点，再收再收再收，抱着脚。啊，对，好。这样面对我坐，这样转过来，转过来。啊，对。嗯，搭在膝盖上。啊，对，稍微看斜一点就好了。好，对，就这样看下面哈。啊，就这样啊，别动。谢谢谢谢谢谢。然后你这样面对墙呢，靠近点靠近点靠近点，头顶靠着啊，头顶去靠的。此刻我在异乡的夜里，看前面会刺眼吗？感觉着你忽明忽暗，看侧面。啊，对，就这样啊。我想回到过去，沉默着欢喜，天空之城在哭泣，越来越明亮。过来一点点。啊，爱情不过是生活的皮。看我，看你正前方吧，看正前方。折磨着我，
也折磨着你。刚到妹妹，你献给我的西班牙馅饼，甜蜜的融化了我，天空之城在哭泣。刚到妹妹，我们曾拥有的甜蜜的爱情，疯狂的撕裂了我。你右手搭在腿上，天空之城在哭泣。稍微手往后放一点，就是手掌搭在上面的，手右手右手啊，对。别动啊，抬点头，抬点下巴啊，对，再抬一点点。此刻我在异乡的夜里，想念着你